農曆正月19，丘處機長春真人聖誕，龍門丘祖寶誥。至深歸命禮，隱顯莫測普度無窮。復仰黃牙頂飛白雪，體淨潛而藏天地。心寂默而轉乾坤，妙奪陰陽玄超無極。受金丹之自決普度後人，演自系之傳顯玄芮萬世。全真教主浩德恩師，大悲大願大慧大仁。祖師長春妙道開源，弘道真人廣緩普度天尊。